这辆优雅的捷豹 XJL 连夜从潮州开车过来，帅哥说打方向盘抖得厉害，还伴随着咯噔咯噔响。在当地的修车店检测，发现是方向机出毛病了，换新要4万，而在我们这里进行专业维修，收费不到换新1/10。其实80%到90%方向机都只是小毛病，我们坚持能修则修，保留原车品质。如果你有缘看到这个视频，请为我们这种坚持点个赞支持一下。师傅清洗原车件，更换易损件后就完成维修了。真正的修车人都是花小钱办大事。如果你的爱车也出现打方向沉、异响等问题，评论区留下你的车型，我来给你分析分析。